M43 的领先与强劲其实早在2016年就埋下了伏笔，今天就让我们在 OM1 时代的元年回首看看6年前的奥林巴斯给大家带来一款什么样的相机。大家好，我是七叔，一个摄影爱好者也是一个商业摄影师，在我的主页除了各种全画幅和 APS-C 的器材，我也一直在分享关于 M43 的相机内容，创作不易，记得长按点赞并关注我哟。有的人说玩 M43 的人不懂摄影，还不如拿手机去拍照，可能是为了兑现这句话，甚至有国产厂商造出了 M43 的手机。由奥林巴斯领衔创立的 M43 系统确实为影像行业的发展带来一个成熟且开源的发展平台。回首2011年发布的奥林巴斯 EM1 二代，充分诠释了 M43 在数码相机中的开拓者和创新者的地位，并且随着2019年最后一版 3.0 固件的更新，带来了很优秀的 OM-Log400， 进一步提升了对焦性能，加入了 L100 低感，强化了降噪功能，并且释放出了很多功能的前提下，仍然能感觉到这个机器的潜力还没有被榨干。如今的它依旧可以继续高速、持久、稳定地为摄影师们来进行服务。一上手你就会发现 EM1 二代是一台专为拍摄而生的机器，非常宽大的手柄为专业的 Pro 级系列镜头提供了更多的信心。大量的触控操作、合理的按键布局、优秀的按键质感，提供了可视化、单手、手套等等不同场景下的多元化使用体验。外观设计方面，个人认为没有什么可以挑剔的，并且它居然还有一个银色的版本，但是非常遗憾，我只淘到了一个黑色的版本。即使在全黑的机身上，依然能看到很多为了增加视觉感受和操控体验产生的细节。全天候的设计让相机具有很强的防护与环境适应性，可以轻松地应对户外拍摄中的极端天气，并且在保证防护性的前提下，没有因为是旗舰机或者专业级的定位而舍弃更加便捷的翻转屏的设计。相机的操作逻辑非常的简单和直觉，并且支持非常全面的自定义功能，除了拍摄模式、驱动模式、 AF 模式等等可以直接一键切入的方式，拍摄界面下点击 OK 键可以设置 95% 的参数，很多的按键只需要长按之后就可以调出按钮的自定义菜单，整体上操控体验是非常丰富和直觉的。相机接口方面包括一个麦克风接口、耳机监听接口、 Type-C 接口、 HDMI 接口、快门线接口、双 SD 卡槽、1700毫安时的 BLH1 型电池。采用了2040万像素的 CMOS 和全新的双四核处理器，可以实现焦点和曝光连续追踪下的每秒18张的连拍，并且在专业抓拍模式下可以预先拍摄14张的 RAW 格式照片。相位反差混合的对焦系统、对焦速度和图片视频追焦性能，弱光对焦性能方面不输如今的全画幅无反相机，但是如果拿自家的后续产品相比，EM1 的对焦性能甚至会略慢于之后发布的 EM53 和 EM1 三代 EM1X OM1 之间的差距也是非常巨大的。在画质表现方面，原生 ISO 为200-6400，在3200 ISO 以下的画质表现还是比较出色的，可以扩展到 L64 或者 L100 得到更加纯净的画质。它的最佳搭档自然就是 Pro 系列的 12100F4RS， 还有非常性价比的12400F2.8。当然，奥林巴斯还有很多实惠的 F1.8 镜头，例如17、25和45，以及12毫米F2。还有很多镜头在我之前的视频里也做过介绍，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在这个合集里面回顾一下。可以实现8000分之1秒到60秒的机械快门，以及32000分之1秒到60秒的电子快门，在多种模式下可以实现每秒60张到10张的连续拍摄。点击 HDR 按钮可以快速的进入 HDR 或者高分辨率拍摄模式，手持拍摄高动态范围的图片，或者在脚架上拍摄高分辨率的图片。虽然说没有实现后续机型上的手持高分辨率模式，实际应用中有不少静物摄影师都用过这个5000万像素的模式，获得了非常低成本的高像素拍摄的体验，并且在多帧合成的过程中，画面的纯净度也有非常明显的提升，对于风光的拍摄也有很大的帮助。无
5.5级的机身防抖，在开机的瞬间就能感受到防抖系统已经进入了工作的状态，可以非常轻松地实现手持慢门的拍摄，并且可以为视频的拍摄提供非常强大的防抖效果。很多小伙伴会发现防抖的机身或者镜头在关机的时候摇晃会发出轻微的响声，并且在开机上镜的瞬间会有轻微的震动，这并不是产品的故障或者质量问题，因为防抖机构本身的原理是通过某种电控的方式实现补偿的运动，大多数在不通电的时候会进入自由运动的状态，在上电的瞬间会因为瞬时的运动产生一定轻微的震动，这些都是出厂设计好的，并不需要有太多的担心。2084EME2代支持视频追焦，并且除了可以自动的侦查画面中的对象，可以实现人脸人眼的精准焦点追踪，支持拍摄 1080p 的50帧60�帧 4KU4K 的24帧，理论上应该是可以上一个 1080p 或者 720p 的120帧的，可能是考虑到给 EM53 让路，这一个功能并没有实现。 OMLOG 400 ISO 的起跳点是400，这一点对于 M43 来说是非常友好的，并且不用刻意的先用曝光，直接拍摄之后调到官方的还原 LUT 就可以有很好的动态范围表现，应该也是厂家考虑到用户会在视频和图片拍摄模式之间经常的切换，所以优化了 OMLOG 400的曝光设定。在我之前的测试中，在强大机身防抖的加持下，使用没有防抖的75-300 f4.8 到6.7的超远射镜头，在日落时分使用300毫米 f6.7 的光圈，也就是很多人口中的等效600毫米 f14， 结合 OMLOG 400，依旧可以拍摄出非常高质量的 4K 视频，同时也可以拍出很优质的图片。在如今的眼光里 ，EME2代即便作为一台6年前的机器，依旧不能掩盖它在许多拍摄场景下的优秀性能，以及非常实惠和丰富的镜头群的选择，并且自家所有的镜头几乎都采用了 Zero 镀膜加上 MSA 对焦机构的组合，有着不错的抗眩光能力和非常静音、迅速并且线性的对焦能力，有着不错的图片与视频的兼容性。虽然说有强大的防抖，还是不能掩盖 M43 在弱光上的劣势。如果有夜景的拍摄，恒定 f2.8 的变焦或者 f1.8 的定焦是你更好的选择。当然不可能做到正面阴刚全画幅，更不要说去比高感，毕竟 M43 和全画幅有着不同的定位和使用场景，在性能方面也有着差异化的表现。在合理使用的前提下， EME2代也可以发挥出非常出色的表现。这么老的一台机器自然是没有全新的了，我这台买来的时候快门已经是好几万了，丝毫都不会影响它的拍摄性能与使用体验，二手市场价格在4000元左右，搭配合适的镜头几乎可以胜任所有的拍摄题材，在机身性能上已经是一个比较够用的选择了，非常的适合对于对焦、连拍、防护、视频性能有一定要求的用户，作为尝试 M43 系统的一个跳板。OK， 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除了这个视频，在我的主页还有更多器材测评、摄影的教程和动态资讯。我是能拍会说的七叔，记得长按点赞并关注我哦。